快起来啊！这绝对是奥特之父最伟大的战斗。为了训练泰罗成为超级奥特战士，耗尽了几乎所有的能量。而就在此时，宇宙的恶魔宙达复苏了，随即便指派希波利特表面星人摧毁地球。我就是受命于宙达大王，来地球消灭力大王战士的希波利特星人。刚好在地球的艾斯前往迎战。这个战斗场面引用的是艾斯 TV 中第26-27话，全灭奥特五兄弟以及奇迹奥特之父。这两集堪称艾斯中最惨烈的两集。艾斯在前期占据上风的情况下，被希波利特星人射套中计，但在最后时刻发出奥特签名，随后便直接变成了青铜像。接收到奥特签名的几位哥哥随即赶到了地球。此时屌面星人再次出现，被吸引注意力的奥特兄弟面对突然降下的玻璃罩，只有赛文和杰克反应了过来。佐菲和初代直接被玻璃罩击中，随后赛文迎战屌面星人，杰克眼见无法破开玻璃罩，刚想用奥特手镯之时，也直接被玻璃罩套住。四位刚抵达地球的奥特兄弟，如今只剩下赛文一人，最终赛文也不敌屌面星人，就此奥特五兄弟全都变成了青铜像。而此时泰罗也即将完成能量传输，在得知奥特五兄弟团灭的事情后，奥特之父决定亲自前往地球，让奥特之母帮助泰罗完成最后的能量传输。但此时的奥特之父能量几乎已经透支，他拖着疲惫的身体赶到了地球。在击倒屌面星人后，就第一时间清除了艾斯身上的青铜，随后便和屌面星人展开了战斗。即使前期压制住了屌面星人，但能量的不足直接被屌面星人反制。在最后时刻，奥特之父将剩余的能量全都传给了艾斯，艾斯随即复活。此时的艾斯不做过多纠缠，直接发射梅塔利姆光线击碎了屌面星人。随后在艾斯的能量传输下，其他奥特兄弟也终于醒来。此时的奥特之父奄奄一息，最终在奥特兄弟的簇拥下开始返回光之国。而此时泰罗也终于完成了能量传输，成为了击败宙达的唯一希望。返回光之国的奥特之父开始进行休养，但此时宙达的下一个目标便是光之国。为了将成为超级奥特战士的泰罗引出光之国，便派遣炎魔王侵略地球。此时泰罗主动请缨前往地球，而这一场战斗取自泰罗 TV 剧第14话。在 TV 剧原画中，泰罗一度被炎魔王的毒烟和宝刀压制，甚至被砍下了头颅，最终在土地公公的帮助下顺利接回头颅，将炎魔王击败。而在本剧场版中，并没有将被砍头的画面剪进去，而是被毒烟命中。此时宙达集合了宇宙中的怪兽，合成了超合体怪兽古兰德王，并且还将自己所有的力量传给了古兰德王。在设定上，古兰德王已经是昭和时期奥特系列的巅峰存在了。随后古兰德王直接飞向光之国，奥特五兄弟随即迎战古兰德王。可即使奥特兄弟利用相互间的配合，不断的发射光线，都无法对古兰德王造成伤害，甚至还被古兰德王的光线击中。随后佐菲提议前往最近的贝兰特行星再战，但古兰德王毕竟融合了怪兽以及宙达的全部力量，改变战术的奥特兄弟依然无法讨到一点便宜，即使再次同时发出必杀技，也无法造成一点伤害。眼看即将陷入战败的境地，收到召唤的泰罗终于醒了过来，随即发射斯特利姆光线将炎魔王击败，随后直接来到了贝兰特行星，和哥哥们一起战斗。但即使面对6位奥特曼的合力攻击，古兰德王依然能稳稳压制住众奥。但此时一道奥特之母的奥特签名传来，这是妈妈的力霸王讯号。孩子们，你们听好，将你们所有的能量集中到泰罗的天性上面，这是唯一能够战胜宙达的方法。随后5位哥哥来到泰罗身边，将能量传输到奥特之脚上，只见众奥全都融合进了泰罗体内，金色能量环绕泰罗全身，超级泰罗也随即诞生。当年谁没为这一幕而攥紧拳头呢？此时胜利的天平也随之倾斜，超级泰罗的每一次攻击都对古兰德王造成不小的伤害。泰罗彼时的梦想也终于成真，但所谓最强的奥特战士，并不是一个人的强大，而是每个心怀守护之心的传承。泰罗随后发射终极大招宇宙奇迹光线，直接将古兰德王击碎，宇宙恶魔宙达也同时被击败。获得胜利的奥特兄弟随即返回了光之国。而在后续作品中，宙达也被多次复活与奥特一族战斗。在奥特格斗欧布中，以怨灵宙达的身份回归，成为欧布奥特曼的主要对手之一。同时在奥特银河格斗2中，宙达再次以经典反派的身份登场。这不仅是对昭和经典的致敬，也通过新生代的表现方式让观众重新认识这一经典反派。而奥特物语的播出，也为后续奥特曼的庞大世界观做了很好的铺垫。其传达的奥特战士与生俱来的使命感，更让奥特曼的角色更加立体，也成为80、90一代观众的美好童年记忆。